白目哦。他会写数字吧？每年都是人脸，他每年都会写数字啊。他没写先放。没有没有，他到变了，他倒数10会写变。哪里会写？在上面，在上面哦。刚刚我心脏跳好快，不要害怕。烛台要爆了，靠背，烛台要爆了，投降。defeat。然后再站起来。你是放那边啊？没有倒数哎。还没到。释放一定是释放，太弱了。这释放吗？这已经到了。到了，没倒数。我怎么没倒数？今天没有吧？我不看了，我不拍了，我要看烟火。这是不是释放的？记得比较烂。漂亮哦！现在才12点，好屁啊！哇，机关枪是不是？好，要吹东风了。真有入洞啊，没倒数。他没倒数。对啊。在录影。我觉得去年的比较屌，我是今年的感觉比较好。按 B，快按 B，逼回家了。被真久了，没倒数啊。